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Gaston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《京都为何那样》樱花特别篇。从2月中下旬开始，京都就进入了樱花季。那由于樱花的花期还蛮短的，加上不同地点的樱花满开的时间也不同，所以不要说是观光客，即便是住在京都要追樱花，在时间上还是蛮有压力的。那这次的樱花特辑，我们要跟大家分享10个人气的赏樱名所，那外加3个日本樱花摄影师推荐的赏樱穴场。那每年最早开的樱花要算是河津樱，那京都观赏河津樱最有名的就在殿水路。河津樱的花色粉嫩，而且花期很长，从2月陆续开花到3月都还能够观赏到。位于福建区的殿水路共有300棵树，一整排的粉红色，非常的壮观，那是相当受欢迎的打卡景点，也是关西地区最有人气的赏樱名所之一。之前有看过一篇日文报道，提到气象专家们在日本各个地区都有设定一些标本木。那这些标本木如果观察到在同一个树枝上开了5朵花，就会宣布当地的樱花季正式开跑。那今年京都是在3月17号宣布正式开花。另外呢，我们还读到了一则新闻，那其中有一个预测方法还蛮有意思的，它叫做600度法则。就是从2月1号开始计算，然后把每天的最高气温加总起来，只要累积到600度 C， 那樱花就会开花了。那据说这个方法的误差值在3天以内。那我们实际加总结果，从今年2月1号累计到3月16号，刚好是601度。那果然在第2天呢，就官宣开花了。我们觉得是蛮准的耶。那不过这个开花的宣告距离真正满开大约还有7到10天，像17号开花，那满开呢则普遍落在3月27号左右。那满开后依据那个气温的高低，大约在5到10天内就会开始落花吹雪了。位于京都御苑西北角的近卫底基，种植了约60棵细樱品种的枝垂樱。那这一颗颗像瀑布般美丽的白色细樱，是院内最早开的樱花。从树下仰望，满天的樱花尽收眼底。
院内大概约有1000多棵不同品种的樱花树，由于花期有先后，所以可以享受近1个月的樱花季。赏樱的同时，御苑内的桃林也满开了呢。艳丽的桃花不输给樱花哦。木兰花也非常漂亮哦。哲学之道因西田几多郎等文人走过闻名。那沿着银阁寺桥到若王子桥之间，大约1.5公里的琵琶湖疏水道两侧，种了约450棵的吉野樱。那满开的时候呢，就成了一条赏心悦目的樱花隧道，是市内最有人气的赏樱名所之一。可以想象，樱飘雪的时候，那画面一定很壮观，河道会被染成美丽的淡粉色。这里可以看到53送火的大文字山哦。南禅寺种了约100棵的樱花树，数量虽不多，但有不少种类，像是枝垂樱、吉野樱跟重瓣樱花等等。这里算是连接哲学之道到处上倾斜铁路的赏樱中继站。离南禅寺不远的处上倾斜铁道，建于明治时期，目前已废弃。那全长582公尺的铁道两旁，种了约90棵的吉野樱。那盛开时呢，就像是一条樱花拱廊，搭配复古的铁道，成了独具特色的拍照景点。
福建运河城是当地繁荣的象征，如今因为美丽的樱花又成为了热门景点。樱花盛开时，首推搭乘石洲游河，坐在船上观赏绵延约1公里的樱花美景。水面上的樱花倒影也让人很惊艳。那同场加映的是充满江户风情的酒造和建筑。没有搭上船也没有关系，从桥上俯瞰游船穿梭在樱花树下的景色也很令人陶醉哦。那是不同于京都其他地方的赏樱感受。之前感觉赏樱是一件很浪漫的事情，那后来发现好像少了一点东西。印象中呢，像小丸子的卡通里面，每逢樱花季呢，全家就会出游，然后像嘉年华会一样，在樱花树下吃吃喝喝，相当热闹。那而且还要去抢位子，这很重要。那这就是非常具有日本特色的赏樱文化。那像贝歌堤呢，就是一个适合赏樱加野餐的地方。位于木津川与宇治川交汇处的贝歌堤地区，绵延1.4公里的堤岸两旁，种了约250棵的吉野樱。那盛开的时候，整排的樱花隧道好像没有尽头，非常的震撼。在贝歌堤的并木之道漫步，感觉就像是被樱花环抱。那两旁的草坪斜坡是许多家庭赏樱野餐的热门场所。那这里也是全日本排名第4的赏樱名所哦。圆山公园有吉野樱、山樱、八重樱等680棵樱花。那因为不同品种的花期不同，所以赏樱的时间可以拉得很长。其中有奇缘夜樱之称的枝垂樱，是京都最负盛名的樱花树了。那这棵樱花树目前是第2代，树龄约90年。每逢樱花盛开的时候，圆山公园的东侧会有很多的摊车进驻，在樱花树下还设有宴席座位。
让大家可以边赏花边享用美食，热闹非凡。到了傍晚，园方会替这棵老樱花树点灯，一边赏夜樱，一边逛这个1年才有1次的樱花大夜市，是非常特别的体验。说到边看夜樱边吃美食，那绝对不能错过木屋町通了。京都市区的赏樱景点首推最繁华的木屋町通，整条街餐厅林立，200多棵樱花树沿着高濑川两旁绵延展开。在这里用餐呢，可以透过橱窗就可以欣赏美丽的樱花。此外，夜间也会点灯哦，所以晚上观赏夜樱的人潮也很多。奇缘白川算是最有京都风情的赏樱圣地之一了。从川端通到逊桥的白川两旁，种了约43棵的吉野樱、山樱还有枝垂樱。冒出新绿的柳树，将樱花的粉红色衬得更美丽。雅致的鹅卵石街道呢，连排的金丁屋茶馆特别有魅力。夜间点灯后，曾4大名神与逊桥是最受欢迎的拍照景点。这里也是日剧《五季家的料理人》的拍摄场景之一哦。最后是一位日本樱花摄影师推荐的人烟较少的樱花秘境。从瑞典岩仓站出来后，沿着岩仓川到国际会馆，种了一整排的樱花树。这里很少人知道，所以可以非常悠闲放松的散步跟拍照。半木之道是京都著名的枝垂樱步道，它位于京都植物园的西侧，鸭川的东岸，刚好介于北大路桥和北山大桥之间，约800多公尺。这里有73棵毗邻相间的枝垂樱，不仅是在京都，就连在日本都很罕见。盛开时就好像走在梦幻的樱花瀑布隧道下。另外，这里还会举行鸭川茶店哦，提供煎茶和赏花团子。现场还有乐器的演奏。
果想要避开人挤人的赏樱名所，那么宝池公园绝对是一个完美的选择。园内种了包括吉野樱、枝垂樱等约600棵的樱花树。此外还有一座樱之森，这个樱花林种植了很多的樱花，那还设置了长椅跟桌子，那方便市民跟游客在此一边赏花，那一边野餐小聚。看到樱吹雪，这个花季就差不多进入尾声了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喽。我是 Gaston， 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别忘了帮我们按赞、分享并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也欢迎追踪我们的 IG、Instagram。我们下次见了，拜拜。